大家好，我是小杨，过来试一下加拿大第一家麻薯甜甜圈店。这家店我知道惦记好久了，今天终于有空过来了。他们家的麻薯甜甜圈呢，每周的味道都是不一样的，所以我每周都会看他们的这个账号，看一下他们这周是什么味儿。那这周的味儿呢，我觉得都看起来很好吃，所以今天就过来了。Thank you. How are you? 这六个味道就是他们这周的味道。这周的主题是 barista， 所以就是有伦敦雾的呀，还有黑莓木槿花茶的，泰式奶茶的，焦糖玛奇朵，抹茶拿铁，还有草莓柚子的。Yes, please. 现在他们家不让堂食。吃这个黑莓木槿花茶味的，闻起来特别香，它这个口感特别特殊，就是它里面你看是这样，就是很像麻薯这样，因为它叫麻薯甜甜圈嘛，所以它和普通的那些就是其他店铺里面卖的甜甜圈口感真的是不太一样，就是好像更有嚼劲，然后糯米可能会更多一些。要说能不能吃出这个黑莓木槿花茶味儿，其实真的吃不太出来，就是甜甜的，有一点点黑莓的感觉，但整体就是你嚼这个真的就像在嚼一个炸过的麻薯一样，特别的神奇这个口感。再试一下我期待特别久的这个泰式奶茶口味儿，看它这个上面还有这些泰式奶茶的茶叶。我本来看了他们的 Instagram， 是说他们家有卖泰式奶茶的，我本来是想买一杯那个饮料上面配上这个甜甜圈吃，但是他说就是我今天去的这一家呢，他们是没有泰式奶茶，他们只有那个越南咖啡，那我下午了就不太想喝咖啡，所以就没点，就吃一个这个泰式奶茶味的甜甜圈来代替一下，吃一口带茶叶的。我不知道镜头有没有色差，但是我就是肉眼看这个甜甜圈这个颜色真的就是泰式奶茶的颜色，是可以吃出一点点的茶味儿，但是没有说喝泰式奶茶能喝到那么浓郁的那个泰式奶茶的味儿，在这个甜甜圈上面其实是吃不到的。啊，这个口感真的无敌的，而且他们家这个甜甜圈呢，就是也不会太甜。再试一下这个伦敦雾味道，吃完这个我今天就先不吃了，因为还是挺撑的，吃完了这个上面也是有茶叶的，哇，这个闻起来真的就是伯爵茶的味道，因为伦敦雾其实就是伯爵茶加上奶，其实就是伯爵奶茶，这个闻起来真的很伦敦雾，这个超级好吃，因为它你看它上面这些酱，这些酱我觉得应该就是里面也是有伯爵茶的茶叶的，这个味道就是很浓烈的伯爵茶味儿。像刚才我吃的那两个呢，其实就是甜味儿加一点点点点他说的那个味道，但这个真的是，哇，这个太好吃了，太好吃了，我感觉我要上瘾，太好吃了，我真的爱上他们家这个甜甜圈的口感了，下周等他们换了新的味道我还要去买，因为他们家是加拿大第一家这个麻薯甜甜圈店嘛，当然我知道可能美国那边也有麻薯甜甜圈，但是反正我看他们的 Instagram 啊，他们的就是整个这个麻薯制作过程全部都是他们自己创的，自己研究的，像有一些其他店呢，他做甜甜圈可能是会用那种就是提前调好的粉啊或者是面粉什么的用来炸，他们家这个就是从头到尾都是自己做的，而且也没有其他的甜甜圈那么油，也没有说那么那么甜，因为其实我对甜甜圈的第一印象就是齁甜，但他们家这个就是这个口感真的绝了，他们也是从一个小小店做起来的，现在多多已经有三家店了，他们现在每天都能卖大概上千个甜甜圈吧，就是这样，而且每周的口味都是会替换的，所以你这周不买呢，下周就吃不到这个伦敦雾味的，
就感觉我在吃固体的薄卷奶茶。如果你也喜欢吃甜品的话呢，你也可以过来试一下这家麻薯甜甜圈，我觉得真的口感呀包括味道都很好。你们也可以就是在他的那个 Instagram 上面看，比如这周有没有你喜欢的味道，如果有喜欢的味道就赶紧冲吧，因为过了这村就没这店了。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如果你也喜欢这种小甜品呢，请大家帮我点赞、关注、评论，这样我就有动力继续给大家找更多好吃的来。今天的探店成功，我是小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